好，今天要来开，这是我用他的那个预购里的3000块买的这个那个 LED cover， 就是 LED 背盖，智能背盖。然后这东西蛮有趣的是，因为它不需要电池，然后它是有 LED 的图样在上面闪。那之前都没有玩过，然后因为我的手机是白的，所以我就也买了一个白色，那就来试试看说它 O 不 OK， 好不好玩这样子。那我记得这个原价的部分是，它原价的部分我记得要1000多，找一下是多少钱哈。A few moments.哇靠，这东西有点贵，给大家看一下，它 LED 的智能背盖要1890啊 ，1890， 我买的就是这一款。那反正我觉得蛮有趣的，所以我就买来给大家开箱看看，到底是长什么样子。然后它的包装就是蛮简单的，就是这样，没有什么太大的特别。那我们就来开吧。其实我一直都不知道这种包装怎么开比较好，从这里吗？还是我直接哦，这边有这个线，哦，直接压进去，然后这样把它拆吗？打开就是一个快速指南，现在看一下快速指南的部分，它基本上就是它会有两个发光的区域吧， A 和 B， 然后手机的话是先从上面靠住之后再往下，它拿下来的话是从下面先拨开之后再把手机，那它主要是用 NFC 的天线，哦，这个是天线 A， 这个是天线，所以它会有一条天线接收手机的讯息，然后一条 B 是它显示的位置，定进阶配件，然后好，反正我们就来玩看吧。拿起来的话比我想象中的是还要薄，你看大概这么比你一般的透明壳可能再厚一点，但是手感上来讲是它不讲我觉得不知道这是一个 LED 背盖。那这边会有一条天线，这边会有一个 LED 的视窗，那我买的是白色，所以下面就是印了一个烫银的这种 Samsung 的 logo。 那我原本是用它这个副的手机壳，然后我先大概讲一下这手机壳好，我觉得外观看起来是没什么问题，很漂亮，但是它有个很大问题，就是它其实蛮容易粘指纹，你看有没有，我不知道这样镜头看不看得出来，这样有没有指纹的部分，然后再来就是它的内部，我觉得蛮容易刮伤的。就是我把手机壳拆下，我在洗的时候，我不然指甲划到一下，它里面就一条，所以它是会有刮痕的，然后蛮轻松就会造成刮痕。我觉得这个可能到时候再说吧。那在我戴上去之前，我先直接这样子弄手机，让它大家看一下它是怎么样设定的。好，然后这次我拍摄的手机还是用 S8 啦，我本来想用 S10 拍 S10， 但是我还想算，因为我等一下还要再做备份啊，手机转移的部分。他说到设定进阶功能，进阶。然后应该会有个配件，没有看到配件啊，进阶功能啊，配件没有配件啊，没有配件啊，我搜寻配件，没有配件，那现在这样，到底在哪？他骗人哦，他说我没有误会吧，设定，然后进阶功能有配件啊，但你看我已经到设定了，这是设定，然后进阶功能在这啊，点进去之后没有配件啊，对啊，还是在这里啊，没有，还是我直接开蓝牙看能不能侦测到这个吗？真的不知道，是你们无法联系，看一下到底在哪？我找一下，我觉得三星的那个搜寻的，就是他这个设定真的很奇怪。我现在到这里，我就有看到这个 LED 背盖，我大概有地址，它是已安装。所以它是有个 app 在，那不是照这个啊设定配件这里去 work 这样打开，所以说它是有个程式在的。那我到这边来用看，为什么没有 LED？ 哦，我怎么开始使用？它不给我使用啊，大大。2000 years later。哦，我上网找了一下，好像有个 YouTuber 就直接把它套上去，它就会显示说有那个 new case。它可能那个，因为它没有电池，所以它没办法。哦，然后这个东西不太好拆，对，它没有电池，所以它可能没办法这样用。那我就照它上面教的，我先把它套上去看一下，顺便给大家看一下套上去的样子。其实放上去很好放然后白色的这样就这样，哦，有了，它直接就显示，所以它是没办法。它就说欢迎使用新的保护壳。不过先看一下外观好，外观来讲的话就是一样，它比那个稍微再厚一点，因为看到镜头是往下，但是手感拿起来是还 OK， 然后整个都是白色的，看起来是蛮舒服的。孔位的话是以这种方式呈现，边边就是一个很大的开孔。荧幕的话，它还是比荧幕稍微就是差不多吧。这个到底是在哪啊？是我刚刚给它，哦哟，打 LED 背盖就有。那我现在就可以按开，开的话我就可以选情境模式，哦，它就亮嘞。那如果是 LED 灯饰嘞，它就是有这种微笑的灯饰，蛮智障的。那相机提示是开启相机的时候有什么提示？开启相机的时候没有提示啊，还是要倒？哎呦，5、4、3、2、1。哦，照相。然后我还想讲的是，虽然这跟背盖没有关系，就是这个翻转萤幕，大家仔细看这个镜头，
很酷，它会亮。哦，这个我昨天忘记讲。然后如果设定计时器的话，这个我觉得还不错，它会帮你倒数，所以你可以看到这样，对对对对对对对，它就倒数五秒了，时间到它就帮你照一张。好啊，这跟背盖没有关系。那背盖的话蛮好笑的，是一个笑脸在后面笑。好，那我这边来看一下，它可以换，可以换爱心，还有一只鸡，这是鸟类，一只鸡，像小时候玩电子鸡的感觉一样。这个我觉得换 One UI 之后，它对焦感觉没有这么好，有点难搞。还有什么？哦，这个就是没有了。烟火的无限的符号，它就是一直跑。可是它无限是这样子，不是水平的哦，不是应该这样吗？宠物点状图，这是什么宠物？怪兽对打机的宠物吗？哦，也有狗狗，那有猫吗？大象欸，大象。它就这边有一块面板会显示，然后礼盒、啤酒杯，看一下礼盒这样，礼盒就是这样一个礼物的感觉，打开啊会有惊喜。然后最后就回到微笑的部分，然后相片提示啊，倒数啊，这背盖的话就是这样，所以它其实东西没有那么多，就大概这些吧。微笑、爱心、鸟类、暂停、无限、宠物狗、大象、礼盒、啤酒杯。然后情境灯光的话，就是情境灯光的话就像这样，它就是有点像斑点，有点像生病了的感觉。好啦，所以它这个设定就是你一开始可能是啤酒杯，但手机面一朝下，它没有换情境灯光，它还是啤酒杯。那这个东西到了翻转装置的时候，它应该开情境灯光，然后就。没有啊，没有开情境灯光啊，是坏掉了吗？好吧，不知道。总之，大概开箱就是这样啦，这不知道为什么没有翻转是要开情境灯光，还是因为它是要选开情境灯光？没有啊，好啦，就这样，大概是这样。我不知道为什么它那翻转没办法切成情境灯光。那各位觉得这个实用吗？我是觉得以壳来讲的话还行啦，算是没有很厚壳，可是在后面再亮。除了拍照倒数会蛮有用的以外，我觉得感觉还好。那关掉的话就是一般的，就是稍微厚，但是你也不知道说是怎样。有什么问题想问这个情境灯光，或想帮我解答这一行到底是怎样的，在底下留言吧。谢啦，就这样。好啦，这个情境灯光有点像生病感冒的斑点的部分就到这结束啦。那希望它之后可以有更多的指定啦。好，就这样，悄悄，拜拜。